大棉袄配二棉裤，里头是羊皮，外头裹着布。咔，这条过了，准备下一条吧。一晨，拜年这种事儿，只有小李是不是太寡淡了点啊？嗯。我们怎么也算这个账号的重要角色，拜年这种事儿怎么能少了我们？哥，宫廷玉液酒180一杯，这酒怎么样？听我给你吹。咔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我想死你们了！是吗？是。我是白云，我是黑土，哥哥面前一条万万河。我是白云，观众朋友们，我是黑土，我想死你们。大河向东流啊！大哥大嫂，过年好！你是我的爷。我是你的儿，郭哥哥，这小和尚说好话，怎没好脸呢？大哥大嫂，过年好！哎呦，过年去了，过年了！不是说好一起的吗？